欢迎回来，欢迎学世界。我们继续来关心的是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访问俄罗斯，跟俄罗斯总统普丁会谈之后，中俄代表团也进行会谈。而在会后呢，习近平和普丁共同签署了两份联合声明，重点如下哈。这个在俄乌战争方面呢，双方是反对任何国家或集团为了谋求军事、政治或者是其他优势，损害别国的合理安全利益。而俄方也重申呢，会努力尽力的啊，尽快来重启和谈。中方表达赞赏，并且呢，表示说双方都反对任何没有经过联合国安理会授权的单边制裁，一切都必须要依照国际法。而对于这个各方所关注的俄乌会谈呢，只是在声明当中轻轻的带过，大家也在想的是，那对于这个俄乌战争有没有实质上的一些进展？我想就成果上面呢、啊，委员你怎么看这次习近平出访所达成的这个结果？因为我记得你在节目当中曾经也提醒过，其实这次呢，习近平出访俄罗斯啊，就是希望让俄乌的战事不要再声大扩解。我觉得俄罗斯承诺要用那个政治和谈来处理的、啊，那战争升级，我觉得短期内就不会发生，因为现在先用政治方式解决。可是这个顶多只是叫做启动了和平进程啊。那相关的条件我们知道，主要矛盾就是你说要现况停火，那乌克兰要求要撤军嘛，这两个议题是找不到交集啦，很难啊。美国也是支持乌克兰说你要先撤军啊，不然怎么停火啊？但从目前啊，就是双边所发出的这个共同联合声明来讲的话，至少可以看到这一次习近平的出访，看得到说中方在全球的影响力了吗？我跟你讲，和平进程只要启动，然后不倒退，他就算得分了啦。那成功不必在我嘛。坦白讲，最重要最后还是要美国愿意入局啦。那美国现在事实上，日经新闻网有提出一个观点，我觉得蛮有意思的。说为什么中国选择这个时间？他说美国去年整个包裹原屋的金汇都是450亿美元，那到今年夏天会到期。那他们是评估共和党的众议院不会再通过这种包裹式的军援了。所以拜登也有时间压力了，就说你五月之后那怎么办？所以最后一定会在撤军、停火这两个议题上做一定的折中啊，也就看美国要不要入局，还是这个风向会不会开始转了啊、我觉得这个讨论有一点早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都在等习近平会不会跟泽连斯基通电话，因为还要视讯，他会提什么，然后泽连斯基会不会解释？对，接下来会不会有实质的动作？所以这个都是晚上，今天没办法，所以我们也有时间，我们也有时间的压力。下集分享，习近平跟泽连斯基视讯，他们聊了什么？就是说有时间的压力，的确，所以拜登因为拜登80岁，所以前天有时间的压力。我们今天先聊今天发生的事情。但是哈，从国际战略层面来看呢，我们看到中俄双方哈，除了称彼此是优先的合作伙伴之外，声明当中有特别点名美方，是希望美国停止为了维持自身单方面的军事优势，然后破坏呢国际还有地区安全跟全球战略的稳定。那另外也特别点名啊，严重关切美国、英国、澳洲就是 AUKUS 的核动力这个潜艇的合作计划，那也就是呢，希望避免核扩散哦。特别在军事上面，未来中俄方面有可能会有什么合作吗？金文兄，您观察？我认为在军事上，目前这个合作，因为俄乌战争的关系，而且中国发表了政治解决这个乌克兰危机的这个解决方案12点声明，因此他在军事上和俄罗斯的往来，他会非常的小心，以免给外界口实，特别是美国、欧洲这一阵子频频借由各种证据说啊，你这个中国大陆就是有军援，哎，你看1000支这个步枪，还有很多像防弹衣等等的，哎，但我认为这些很多都是一些可能间接的他们所谓的证据，但摆在台面上，我认为中国大陆在这个部分是非常的小心，以免落人口实。但我们从这次他宣布，哎，深化中俄全面战略伙伴协作关系，我认为他们在能源、经贸、科技这些会更进一步的深化它的合作。尤其是对中国大陆来讲，那如何借由这个能源这个部分，还有这个打通中亚的交通线，让它整个国家
在这个整个国家战略上能避开刚才讲的马六甲这个困局，让它整个安全环境大幅舒缓，我认为对中国大陆来讲，这是必须要努力持续去做的。此外，大家比较关心就是，哎，未来中俄的合作会不会在远东的开发，还有北极这个地方，借由这个俄罗斯的同意，中国大陆在这个里面也变成这个参加赛局或者参与者之一，我认为这个部分未来还会进一步的发酵，因为毕竟这两个部分对于中俄两国以目前的现况来讲，可以说是一个双赢良好的局面。经贸优先，我不得不说，我觉得他们提 AUKUS 是一个错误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的确在澳洲有反对的声音，对 AUKUS 的反对声音，比较多是在左派的选民支持者，但是目前这个执政现任的这个左派的这个政府还是支持，因为这是早就在右派政府签约宣布的。他们选上之后继续支持，但是还是有很多选民对这个计划很不满，尤其是在最近美英澳宣布下一个阶段的具体计划，那网络有很多我们被美国利用啊，花太多钱，的确有这个声音，但是这样中国俄罗斯这样批评的话，我真的觉得就会导致澳洲人会有负面的效果，那澳洲人就会觉得，我们真的是有这个威胁，我们的确要跟美国跟英国合作。我就现阶段来说的话，中俄方面的话是不断先是以加强经贸还有能源方面的合作，等一下共同开发北极圈这个问题啊，要请教一下 Russ 啊。那文杰老师，我先想请教，就是说在这个区域安全问题上面，中俄呢现在刚才想说是 focus 啊，针对这个 AUKUS 来特别讲话，然后呢你觉得用意何在？是要提醒呢，还是说是要警告呢？没有，其实在整个一个中俄协作的一个升高，但是我看起来呢，现在又回复到呢，就好像是之前的这个冷战初期哦，就是反正这个中国跟苏联好，然后呢这个美日啊，这个反正民主国家这样进行一个围堵，反围堵，看起来是一种安全困境啊，因为会随着这个军事啊、外交啊、经济这个升高，而会造成一些安全问题。但实际上呢，我看在一个现实主义里面来看呢，其实没有永远朋友永远利益的，只有这个就永远利益。那看起来呢，其实中国在复制，似乎在复制一件事啊。你看冷战后期哦，最大的转折是那时候中苏哦，珍宝岛事件翻脸呢，这个中国是很有角色。他说好，那美国去拉中国，好，那这次呢，我看起来刚开始这个中俄的协作，是很紧密哦。那时候乐玉成还讲过一句话，说这个中俄呢，这个就是没有封顶，他们只有在这个合作的道路上没有休息站，只有加油站。那马上乐玉成被换掉。那后来接着一月份呢，这个习近平呢去参加这个参加这个所谓的这个上合会议，好像握手不到一秒，相见如宾啊。但是呢，发现因为那时候要营造在这个十一月份，他们不是要一个所谓的一个十月十四号在集团体的时候，他们一个会面嘛，就是习近平跟这个拜登的会面，两位结束之后，他觉得他现在已经好像又内部又稳定了，继续联装了，所以他要去跟这个俄国交货起来。反而中国呢，他是处在我看是非常灵活，非常灵活，所以我看起来呢，这个格局呢，大概也会建成一个竞合关系，竞合关系。虽然这个中美以中美为首的这个两大集团呢，虽然在这个在对抗中那他现在是在对话的，但是呢，在围堵中是有接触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其实也要注意这个变化，也不是一成不变的。您提到是说中国大陆在外交上面他们调整的弹性啊，对，随时可以这个因应现在的时事来做调整。刚刚提到说能源共同开发的问题，大家也是非常的关心，就是共同开发北极圈啊，这个开发北极这个问题上面，特别有可能在中俄未来的合作上面有哪些项目会是可能的项目啊 ，Russ？ 有点早了，俄罗斯在忙这个大战的这个乌克兰的战争啊，然后已经打赢中国很多了。那最近几年就是战争前，在俄罗斯已经有反对声音，就是针对中国企业或太多人是进入所谓的俄罗斯远东 （Russian Far East）。所以国内已经有俄罗斯国内已经有这个反对的声音，所以普京还是要在乎
国内对这件事情啊，还是会有反对的声音嘛，所以他非常 careful。我真的觉得他对这个议题是非常 careful。还有呢，最近呢，我忘了是什么中国政府什么部门，他们有宣布一个新的这个命令，说有一些地标啊，虽然已经是在俄罗斯，因为他们谈好那个边界有协议，对不对？那在中国发行的地图啊，虽然用俄罗斯的名字，是用汉字写，要加中文。要加九的中文的名字、名称了。对，我觉得这个是让俄罗斯有点不舒服。我觉得这代表江泽民当初跟俄罗斯签那个约啊，是说10年为期，啊之后再议。所以还没有议啊。现在就等着决，等着再议。对对，还没有议。我这是不是双方在未来有可能在谈上面的一些筹码哈？这个我们会持续。我真的觉得他们还是没有互信，真的。你认为是没有互信？完全互信的。对啊，也不可能啊。好，我们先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走进疫情与战争的双重挑战，走进美中台三方的政经博弈，走进地缘政治中的战略棋局。环宇全世界2023再升级，每周二到周六晚间9点，带您走进全世界。